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谈国际行销的第十三讲，我们探讨主题是国际应酬与配送管理。国际应酬与配送管理对于全球贸易成长以及制造整合都非常重要。全球的货物贸易跟服务贸易都有赖于国际应酬。国际应酬成本的降低以及可靠度的提高，可以让制造商它的营运范围大为扩大，而在国际市场上强化应酬与配送管理，可以提高公司成功营运的机会。在这一讲，我们要介绍下面几个主题。首先要介绍国际应酬的意义，接着介绍善用国际应酬与配送的服务组织，第三是强化仓储与存货管理，第四要善用网际网络，第五要利用自由贸易区，最后要选择适当的运输方式。我们现在就来谈谈国际应酬的意义。国际应酬或者全球应酬，是指跨国公司跟顾客之间来管控国际的物料、产品以及服务的流入跟流出的系统。国际应酬希望用最少的成本来达到跨国公司的应酬目标。这样的概念呢，我们可以用一张简单的图来跟大家说明。国际应酬包括跨国公司间、跨国公司内跟跨国公司跟顾客跟供应商之间所有的产品零组件跟物料的流动，由于牵涉到多国的关系，所以呢，其中隐含很多国际贸易的业务。各位看这张图上面呢，原物料、零组件跟物料呢，要运到我们的厂商那儿去加工跟组装，这个呢，我们称为是物料管理。而厂商做好的制成品要透过实体配送再送到国际顾客那边，这个呢就是属于配送管理的部分。所以呢，物料管理就探讨原物料、零组件跟耗材的流入，而实体配送指公司的制成品流向顾客，其中包括了运输、仓储、存货跟订单处理。公司的价值链可以进一步呢，来跟我们的原物料的供应商，还有我们的下游的买主来进一步的来结合，整个供应链形成一个产业的价值链。那这样子的话，就可以把价值链做更有效的串联，可以增加整个产业的竞争力。我们可以呢，再用 IKEA， 也就是宜家的例子呢，来进一步说明。在宜家的例子里面呢，整个应酬管理就是把整个公司的活动呢把它整合在一起。那么各位看到呢，宜家的原料呢是木头跟一些木制品，还有当然必要的一些配件，经过静候的物流啊，那么呢送到它的工厂，很多是属于它的啊这个供应商的工厂。那么这工厂呢做好以后，再出过物流送到各个零售店。那么各个 IKEA 的零售店呢，再透过它的配销通路啊，再卖给消费者。这个整个供应链呢啊，非常的顺畅，非常的有效率。我们台湾的电子业，它的全球应酬呢也是非常强的。台商在世界各地呢设立的组装的工厂，然后呢把电脑的零组件呢运到各地呢去组装，然后再直接供应给在世界各地的经销商跟顾客。这种方式呢可以缩短电脑送到各国市场的时间，并且去降低零组件跟成品的存货。实体配送占国际行销成本的比重非常高，如果能够改善我们的配销效率，降低配销成本，就可以大幅提高我们的利润。另外
加上实体配送呢，可以改善对顾客的服务，让我们的销售量增加。所以很多多国公司对于实体配送跟厨运的作业呢，都非常重视。实体配送成本占整个营业成本的比例呢，在各国之间或者各个区域之间呢，差异也蛮大的。我们根据 Herbert Davis 他的调查呢，欧盟的实体配送成本呢，它占营业费用的比例啊，高达了 9.17%。各位看，总计是 9.17%， 比美国的 8.07% 呢要高出很多。在各个元素里面，各位看到仓储成本的差异最大，欧盟是 3.03%， 美国只有 1.98%， 要低很多。另外，在客服跟订货的处理方面，欧盟是 0.83%， 比美国的 0.49% 也高出很多。在欧盟的各国之间，实体配送成本最高的是德国的 10.01%， 最低的是英国的 8%。 公司要去加强全球运筹跟实体配送的作业，应该要注意到下面几个问题。第一个，要善用国际运筹跟配送的服务组织；第二个，要强化仓储跟存货处理；第三，要善用网际网路；第四，要利用自由贸易区；最后，要选择适当的运输方式。我们先来谈如何去善用国际运筹跟配送的服务组织。有很多的组织可以来协助我们国际配送的作业。第一个就是运输公司啊。那么根据运输工具不同，运输公司主要可以分成水运、空运跟陆运这三种基本的类型。在国际贸易里面，海运是最主要的运输的方式。新加坡、香港跟我国都有很大的海运公司，像我们的长荣海运就是世界上啊知名的一个很大的货柜船公司。现在海运公司呢都有定期的航线，航行在世界各个主要的港口，它的运费呢比较低，而且呢可以免除掉不少海上运输的一些问题。那么近年来呢，航空货运也快速的成长，尤其是一些需要保持新鲜以及需要快捷运送的产品，更会采用航空货运。第二个是货运服务业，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forwarder。 货运服务公司它本身呢并没有提供海运和空运，但是它提供的服务却非常重要。货运服务业主要的功能包括，第一个，协助选择适当的配送的路线来安排船期；第二个，协助安排由外销者仓储地点到码头或者是到机场它的运输的工具；第三个，提醒外销公司所必须要准备的货运的文件以及其他相关的规定，它也可以代办部分的文件；最后，它可以代办出口报关的手续。第三个就是报关行了。包括行呢是代理买方或者卖方来办理货物的进出口的报关手续。那么各国的报关行都必须要得到政府的执照才能够营运。那么如果对于国贸的手续或者对于外国政府的规定比较陌生的，就可以利用报关行的服务。第四个是仓储服务公司。利用仓储服务公司可以来减少出口商自己去设置仓库的必要性。那么这些仓储公司呢，除了提供仓储地点以外呢，它还可以提供分装啊、交运以及其他各种配销的服务。我国很多厂商在欧美设有发货仓库，设有发货仓库呢，可以使得我们的订单处理到交运的时间大为缩短，提高了我们的竞争力。各位同学，我们休息之后再来谈谈下面主题。
第五个是银行，在国际贸易间呢，常使用信用状的方式来进行交易，而采用信用状的事呢，就必须要靠银行来提供一些中介的服务。对于经营国际贸易的进出口商来讲呢，他们都必须要去降低风险，要能够方便啊去融通资金，这些呢都是银行所能够提供的服务。银行也还可以呢提供更多的服务，包括呢能够帮忙寻找国外的客户，能够呢收集国外市场的商情，能够去进行啊征信调查等等。第六个是保险公司，国际行销者可以利用保险公司来承担货物的风险，赔偿货物的损失。货物的海上保险呢，是由一般的产物保险公司来承担的，但是呢，出口的保险呢，则是由政府指定的机构来承保。那么，我国的出口保险呢，是中国产物保险公司的业务。OK， 在第七个呢，则是出口包装服务业。出口包装服务业者呢，通常是设在港口或者机场的附近，来提供出口产品的包装或者是捆包的服务，让产品更容易通关，能够保护长程的运输，以及能够用比较轻巧的容器来降低运输的成本。接下来我们介绍第三个主题，就是要强化仓储跟存货管理。国际仓储决策呢，必须要根据我们的国际行销策略来发展。我们必须要决定到底要设多少个发货中心，以及这些发货中心的地点。发货中心要投入很大的资本，但是呢，可以提高我们整个国际配送的效率。在仓储跟发货中心里头呢，自动仓储跟存取系统，它主要的功能啊，就是来帮助我们降低存货啊这个处理的时间，并且可以快速来确定货品的位置，增进订单盘点它的正确性跟出货的正确性。当货品进入跟离开仓库的时候，如果能够利用自动辨识系统来读取，那么就可以有效的来追踪整个国际物料或者货品它的流通的状态。各国实际的仓储条件呢差异非常大，有的国家有非常先进的自动仓储系统，但是有的国家它的仓储作业还是靠人工。如果这些国家它是用劳力来进行仓储作业的话呢，那么我们每一个单位它的包装啊就要小一点，重量不能太重。在国际存货处理上面呢，也必须要考虑到汇率跟税率的因素。有时候呢，我们会把这个存货啊来作为一种啊类似保险的一个作用，来规避物价上涨可能会带来的一些风险。第四个呢，就是要去善用网际网络。网际网络让很多小公司能够用很低的成本来进行国际行销。网际网络不但促成了电子商务的发展，对于我们整个国际应酬管理也有很大的功效。整个全球应酬它的目标是要降低成本，要提高服务的水准，这里面呢就要做好很多成员之间的沟通。网际网络的出现呢，让整个国际配送体系参与的成员能够有更好的沟通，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在线上及时沟通。网际网络的出现呢，让全球的供应链管理呢做得更完善，大幅缩短采购的时间，也让顾客呢更为满意，因为他们可以在24小时随时来上网订购产品。那么订单一进入系统以后，我们可以呢马上就开立发票，同时呢我们整个配送的过程都可以利用网际网络来进一步监控。尤其现在呢进入了手机的时代啊，那么整个行动上网让我们的通信
的品质更加的更加优良，更为有效率。接下来我们就要谈到第五个主题，也就是要利用自由贸易区。国际企业可以利用自由贸易区来降低各国所存在的贸易障碍，提高我们实体配送的效率。就广义来讲呢，自由贸易区它是指进入区内的原料、零件、半成品跟制成品，不论是为了加工或者是为了要转口，都不课征关税。国外的出口商可以把它的货品运往区内去储存、生产、加工、打标签、包装，都不会受到地主国的关税跟进口的管制。只有在货物从自由贸易区要运到这个地主国国内去销售的时候，才必须要缴纳关税。狭义的自由贸易区除了免税跟不受进口管制之外，还有免除所得税的。部分国家对于在区内加工或生产外销的这些产品都给免税的优待，而进入自由贸易区的物资不需要去申报，不需要预缴保证金。伊朗自由贸易区是在巴拿马运河河岸，它靠着加勒比海，是中南美洲运输跟转口的中心，它已经变成全球业务量非常大的一个转口站。而自由港呢，则包含了整个港区以及附近的地区，香港就是一个典型的范例。它的免税的措施呢，包含了整个港区，进口货物除了少数以外呢，都不需要收税。而保税仓库呢，则是经过海关核定的仓库，进口货品可以储存在这个仓库里面，暂时免缴关税。等到货品出仓要这个销售的时候再补缴。目前全球各地呢纷纷设立很多的自由贸易区啊，过去是开发中国家啊比较多，现在呢连已开发国家都纷纷设立，希望呢能够来增加国内的就业机会。比如说啊，美国它的开发这些自由贸易区就增加了335,000人以上的就业机会。我们如果以经营的内容来看呢，自由贸易区可以分成三种形态。第一种是商业型的自由贸易区，这是专为储存跟转运所设立的自由贸易区。第二种是工业型的自由贸易区，它是为加工制造所设立的自由贸易区。第三种是综合型的自由贸易区，它兼具有储存、转运以及加工制造的功能。利用自由贸易区，它具有下面一些优点。第一个是可以迅速进仓储存。从国外运到自由贸易区的货物呢，可以很迅速的进入仓库来储存，不需要去办理报关的手续。第二个是降低费用来节省资金，利用自由贸易区可以让资金运用更为有效灵活。因为呢，进入贸易区它不需要先缴关税，计算保险费的时候也是不含关税的。第三个是可以改变产品来源，也就是说在进口到某一个国家的这个自由贸易区的时候呢，就可以作为那个地方的产地来源。比如说如果是在美国自由贸易区来生产，产地来源国就变成是美国，可以产生更好的产品的印象。第四个是区内的展示行销，货主在自由贸易区内利用仓库的空间可以来进行展示，比在商业的地区来进行展示呢便宜很多。第五个是销售灵活，一般自由贸易区对货物储存的时间并没有限制，所以厂商呢可以先把货物运到这个区内啊，在旺季的时候呢来这个因应市场需求来销售，
如果销售不好，可以转到别的地区，也不会有所损失。最后就是加工便利经济，在当地加工装配呢有一些很好的优势，所以很多欧美公司呢，因为这个巴拿马或者是哥伦比亚，它的工资便宜，就在当地呢设立这个自由贸易区呢来进行加工，这样子可以来降低他们的成本。各位同学，我们休息之后再来谈下面的主题。接下来我们要谈到今天最后的主题，也就是要选择适当的运输方式。巨型的邮轮、货柜装运以及巨型货舱、冷藏的设备，这些呢都是现代化的科技所产生的一个效用，它的运输工具跟运输方式呢也就产生很大的变化。那这些发展呢影响到公司在商品运销上的一些成本，也影响到我们整体的实体配送的服务品质。实体配送主要决定于商品的运输跟储存，所以呢，实体配送的规划如果能够去好好考虑现代这些运输科技运输方式的发展，就能够呢有更大的弹性，能够适应一些新的发展的趋势。那一般来讲呢，运输的方式主要有五种不同的选择，分别就是铁路运输、水运、卡车运输、空运跟管路运输这五种。而每一种运输方式都各有它的优点跟缺点，我们必须要去综合的考量才能做最佳的选择。底下呢，我们分别说明每一种方式它的优缺点。首先就是铁路运输。铁路运输是最经济有效的运输方式之一。铁路的运输的费力呢非常的复杂，通常呢如果能够把整车都装满那么这个整车的货物它的费力呢会是最低的。如果不能够装满整车的，那它所享受的费力就会稍微比较高一点。所以呢很多的厂商就联合起来来共同装运，把目的地相同的这些产品呢一起来交运，这样子就可以适用比较低的费力了。第二就是水运，利用轮船或者驳船，在经由海岸或者内陆水道运输的货物呢也非常的多。如果我们要运送呢是非常大宗、单价很低而又不容易腐坏的这些产品，像是砂石、煤、石油、谷物、金属矿这些东西呢，那么水运通常是成本最低的运输方式。但是呢，它的缺点是速度比较慢，而且受到天候的影响也比较大。第三种是卡车运输。卡车运输所占的比例呢，近年来一直在上升。城市内的货物的运输通常都是用卡车来运送，不管是路线的安排或者是时间的选择，卡车运输都是最有弹性的。卡车运输可以提供户对户的运送方式，也就是说可以把货品从厂商那边直接运送到他的客户家里，那么可以减少整个运送的时间，也会降低失窃的风险。单价比较高的货物如果要做短程的运送，卡车是最有效的工具了。而卡车运输的费率呢，大体上也可以跟铁路来竞争，而它所提供的服务往往是更为便捷的。第四个是空运。空运的费率呢要比铁路跟公路要高很多，可是如果是讲求时效而且市场非常遥远，那么也是一个理想的运输方式。空运所运送的货物大部分是比较容易腐坏，像是鲜花、鲜鱼，或者是单价很高、体积比较小，像高科技的产品或者珠宝。第五个就是管路运输。
管路运输主要是用来运送石油、天然气以及加工过的煤这些产品。那么像西伯利亚所制造的石油就是通过这个管路送到欧洲各地。各种运输方式在世界各国它所应用的情况差异蛮大的。各位看到这张表呢，是内陆水运、铁路跟公路这三者的一个比较。各位看到啊，这里面呢最上方的啊，意大利、英国跟西班牙这些国家呢，他们使用最多的就是公路运输啊。相反的，各位看到最底下的部分呢啊，像捷克啊、东德或者是俄国这些过去的共党国家呢，他们主要都靠铁路啊。而至于水路方面呢，各位看到像日本啊、挪威以及荷兰啊，这三个国家呢水路的比例呢都比较高。近年来国际货物运送呢越来越朝向整个运输系统整合的方向来发展，我们把它称为是复合运输。复合运输呢，它是指货物从托运人到收货人的整个运输过程里面呢，经过两个以上的运输工具来承运，但是呢却采用单一的费率或者联合计费，并且共同承担货物运送的责任。各种复合运输方式呢，我们可以用下面这张图来加以说明。货柜的化的铁公路的联运，我们可以把它称为是铸备运输，而水路跟公路的联运呢称为是移备运输，飞机跟公路的联运呢则称为是空卡运输。每一种联运方式呢都有它的优点，比如说铸备运输啊，也就是公路跟铁路的联运，它比单独用卡车要便宜很多，而它又比呢单独用铁路呢弹性要大很多，而且很方便啊。那各种联运方式呢其实对货物的处理这更方便，比如说我们现在可以把卡车直接靠到船上，让整个运送呢更为便捷。总之国际公司在进行整个运输的决策的时候，必须要考虑到各个市场它的特性，以及刚刚我们所讲的这五种运输方式它的优缺点，分析他们对于实体配送里面的每个要素，比如说仓储啊，或者是存货造成的影响是如何。由于各种运输方式它们的相对成本呢随时是在变动的，所以呢国际公司要不断的去检讨它的决策，去寻找到最佳的运输跟配送的方式。各位同学，今天我们把国际实体配送跟各位做一个简单介绍，我们就谈到这了，下周再见，谢谢。